大家好，我是黄工，今天给大家讲一下门窗安装塞缝应该怎么做。铝合金门窗在副框安装完成之后，在副框和门窗洞口之间是需要填充塞缝的。那么在工地上塞缝的一般只有两种材料，一种是防水砂浆，还有一种是发泡剂。那在有副框的情况下，我讲一下塞缝的要求。副框安装完成之后，与其四周结构之间的间隙是要进行塞缝处理的。那我们这个塞缝的间距大概一般都是控制在2到3公分以内，而且这个封堵要一次封堵严密，不要在里面留施工缝。塞缝的材料是这样子的，你要看自己门窗图纸的节点要求或者省标要求，不要去看国标。常规呢都是防水砂浆，发泡剂能不能用，你看一下你的图纸和所在地的省标要求。在浙江呢是必须要采用防水砂浆来进行塞缝的，浙江严禁使用发泡剂来封堵。我们在封堵的时候呢，要将这些临时固定的木楔以及固定这个副框的一些材料把它去除掉。在我们这个防水砂浆塞缝之前呢，要对基层进行处理，可以用那个吹风机把它吹干净，然后呢要洒水。塞完缝之后呢，要记得及时养护，防止塞缝之后开裂渗水。我们砂浆的塞缝呢，最好是收成8字口，而不是平着副框这个面这样收进去。什么是8字口呢？就好比这个防水的压角，你们应该清楚吧？像这样子，左边有点弧度，右边有点弧度，一撇一捺，就像一个8字形一样了。我们副框和墙体之间用的是防水砂浆，但我们这个副框跟承框之间用的就是发泡剂了，知道没有？感谢大家，我是黄工，多多指教。喜欢黄工分享技术的，可以记得点赞、收藏和关注。那黄工以后就是一直会讲这些技术类的了。